朝外，哦，它水一边，这个面都朝外，哦，朝外面。面朝上啊，外，外，那个是里面，就朝你这一边了。哦，那个里面哦，好，最近我们要切起来就成这样子，每一个对角对得很好哦，它切下来就会密起来看不到角，有没有？很漂亮。如果你没有切好，就看到一个白白一条线，木头的厚度会看到。哦，切得好就会刚刚好，这个边就这样整整齐齐的，看不到，哦，看不到那个切得准看起来呢，哦，那要切得好要怎么样？我就先讲这个，然后我再讲这个哈。切好这样，切不好他会看到白白一条线。好，重点，这个是自动的哦，放下来它就会拉回去，往上提。我觉得这个坏掉了，叫他们修说1800了。学校借我帮我借去用，泵派，他们1800放3个礼拜工。现在这个机器太老了，没有材料，我要搬回来上个礼拜自己修。我们讲的那个锯片哈，从这边要看这边，好看这个高度对不对？我们等它锯这一段就从这里算距离，如果要锯这一段就从这边算距离，就扣除它的厚度。这个也是哈，好。这个东西依照规定熟，不能超过这2条线。这个是危险的。对，依照规定熟，不能超过这里，因为这个会转，这个可以转。好，现在我们定45度，在这里45度，这个针对这里它是45。好，你说斜角45？对，45度，2个45加起来就变90度。我们要90度4个。好，那这个东西讲那个锯片就是这样拉下的时候，它会打开这个安全罩。我们讲的是这边哦，因为它很短，这里是让你手抓的位置，你不能这样斜着抓哦，这样切下来就不是正角，一定要贴很紧，而且抓紧，好，所以最小就18这个长度可以做，还可以抓，太小就很危险哈。好，对，好，先讲这个锯子这边，锯齿刚刚好对这个角，看呢，好，这里也是要特写，这个锯齿这个边刚好对这个角，反过来切也是这样，它就不会变短。如果你把它缩一点点，它就变短了。如果你没有切到角，就空出来旁边有一条白白的肉，有没有？就不能成正角。好，所以这个先对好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词对，你看到看不到，看得到就对了。好，这个是刚好对在这里，这个牙齿刚好对在这个边，这抓紧。抬高的时候按有红的，它就转了，慢慢的顺着下来，下到底这个锯片会躲到这里面，然后你放起来就放开，放开就停哈，它会慢慢停的，不会很快停。好，对齐了 ，OK， 这个抓紧了哈，大拇指放底下，抓紧，然后。还有一条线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我这没有切到。还有一条线哦。现在你要把它并起来的时候，还会看到一个边，有没有？看到一个边，哦，所以这个角就对得很准。再切一次哦。哪里呢？就修这一点点，就修这一点点，就一点点而已。好，哦，现在牙齿可以盖到这里了，它这个边就刚好在这里。你把它抓紧它，好。这样你看，它就会刚刚好，密的呀。好，它这一边呢，记住哦，这里是这样切，你就不能，你要这样切哦，你不能这边这样切，然后反过来切，那边2个斜角就不对了。要同一面。对，所以这个这样切。
这边就这样切，好。老师，你那个锯子，你对的时候是对这个、哦。对，这个是边对这个角。好，那个你帮我拿那个盒子过来，我的桌子上那个盒子，哎，到我来讲。所以我们这个我说那个齿啊，对，它有那么多牙齿，对不对？对。哪一个对它？靠近它那个，其他的你都对不到，只有一个对得到。好，我们将来哦就会买这种工具。放到最靠近它。哦，这种工具，这个工具你拿45度，放在45度的地方。好，这个斜度。卡这个斜度。对，这个斜度就是，它就是这个斜度，你切开一个，你切了以后它就变这个斜度。哦。有没有？哦。好，所以将来我们做椅子做什么就会买这个。好，这个我们就这样画，这边这样对不对？等下这样切嘛，所以你就把这个，就画一条线。对，你就可以看上面就比较快。这里放齐，这个要放平放齐 ，OK。这就一条线，有没有？好，这个是我就画过头了。有点过头。对啊，但是老师，我觉得笔画会有误差所以我强调这个要削薄，很尖的。削薄你也高的没准，其实这个是常用，根本都不用画了。当然这个画不对没关系，你就知道它不对，知道它不对你就不要跟着它就好了，有它做参考就好了，一样对不对？好，有这个先做参考。这个在牙齿旁边嘛，好。这个是抓紧了，抓紧了。这两边，抓紧它平了。好，这个别的东西好像有点故障，本来是放开它就停了。老师，它启动是红色那个。对，这个呀，抓着它就动了。那你先对好，你不要乱抓哦。你先对准了这个牙齿，对准了。我们要两个机器，等一下推那个沟槽，还要推。在固定的地方要挖一个槽，那个槽的深度刚好我们要塞那个底板进去，刚刚好，它就可以这样连起来。那个脚是用手工吗？有机器用力推，这个切好了以后可以磨，但是磨的怕不要磨倒下去，要平的磨，所以现在都不要磨，统统做好了干了。才能磨，就不会把这个倒角倒出来。好，按照磨。切的时候那个没关系，那个没关系，那个可以磨掉了。先切好才可以推那个。如果那个先推，再来切这个牙齿很大，会把这弄断掉，所以这个先切，这个先切。这个四边切好了，我们就要这样，要这样，这里面等一下推那个。好，这个还有一桶，还有我这个把它切好。这个切好以后推
可以上胶粘起来就好了。好，这个是第二本书的作品。挖沟槽的。对对对。老师，他这个斜度是因为我们来不及才用机器吗？还是之前正常的进度也是用机器切？这个手工可以切，但大部分都切换。一定会所以现在以后我们再教手工切，好，手工可以切的，本来就可以手工切，很容易切。这个都用手工，好。就是我们来不及才用机器，比较快。对。如果你要看手工切，等一下我切给你看。好，这个要切，这个要刮这个层，好。另外那一片要用这个刀切一个平的包层，盖上去，盖子就不会滑动。卡。弄出来了。老师，正常下一次的课程是什么时候开始？一般我的印象都是3月。3月啊？我的印象都是3月。因为我2月要去澳洲半个月。没有关系。啊？没有关系。所以那时候还没开学。对，还没。我把那个深度弄好。老师，这一次是你自己做的？对。哦，就刚好一个刻度这样划过去。对，划过去，这个划过去，它就会跑出一个沟槽出来。嗯。右边那个是不是没电？有。有电。这个有。左边这个是靠它开关才有电，这个不开关就有电。哦。就放在这里，好，要凸出来这个木头，它压着拉，好，这个已经固定好了，就这个尺寸，好，就这样，注意听哦，这个台子等于这个，这个等于这个压尺，那个压尺，好，所以你这个平的推平，这个压尺靠着它，靠紧了推过去就对了，好，这样。还没到就要开电，要先对好，这个电先开，电在这里，这个东西要放平，不能按，跟那个先进机一样，都不能高高低低，乱七八糟哈。多点更薄一点，薄的那边拿过来，我来讲解一下薄的那边。这个是要塞到这里面去，水朝上，这个放进去它是刚好紧紧的。好，我们这一片跟这个关系要注意一件事，它的长度、宽度可能比这个会多一点点，所以要修。这袂当做到拄好，这拄好，除了你在做真准，你要做无准，这个讲法无好。
所以我们的尺寸大一点点。从哪里算？从这里，从切口这里长度从这里算到这里，所以你拿来量量看，你把一边对齐了，这边如果刚好的，如果多一点点，多一点点，就拿你帮它做个记号，多一点就多一点记号，用抛刀给靠这里。如果这边比较长的话，那这边也会比较长，因为我们本来是锯那个四方形，它也会多一点点。其实这一点点是可以过去的，这个也是一点点。等一下呢，就拿刨刀刨这一点点，跟刨这一点点就好了。好，我再推一遍。我再推一遍。我们来倒这个，你看。两边就剁在一起，它就会刚刚好，它剁在这里，刚刚好。所以这个其实这边可以不切了，这4个边上胶，然后底部先缠一圈，口部再缠一圈就好了，丢着，24小时以后才可以拿掉，才可以把它拿掉，它就好了，好。所以才想磨，但是磨今日就磨倒来就歹看，所以等两后打起来再磨，看得到啊？上漆的时候，这里面完全不上漆，外面上漆跟那个盖子上漆，那这样里面不上。这个东西叫铝，它是装饰的东西啊。因为漆是化学。好。你看收回这个拿瓦龙来的都不成，不成。你看像卖人参那个连里外都不漆啊，里外都不漆哈。按照这样了，我想大家轮流来切这个。好。这个切完就切这个，这样轮流。好。时间比较短。这两边你自己推，推推看好 ，OK。好。